金格再次请你来到中间这边好不好？是是是的，对。来，所以怎么样？今天感觉 OK 吗？感觉非常 OK。就一度来的时候失声。哦，对啊。刚回新加坡的时候吗？还是？就是刚刚。哦。刚刚就是因为很多很多采访。OK OK 就有点生病感冒，就很担心。可是上来，我觉得就是老天会给奇迹，而且感觉到粉丝的力量，对不对？粉丝的力量是。粉丝的力量现在是要求你让他们拍照，我帮你拿麦克风一下吧，有没有？花五秒来 pose 一下，可能你的酷手 pose 啊，还是那个搞错的 pose 啊？第一个 OK pose。好像在记者会，左边、中间、右边，就是对啊，有来自新加坡的媒体啊，有韩国的媒体啊，香港的媒体啊，台湾的回家了。好，最后的三秒好不好？最后的三秒，让你们哦 ，OK OK， 啊，还有新的 pose， 拿麦的好，假装 OK OK， 假装，有没有一个是假装 rap 的哈？快点，假装 rap 看不到。这个好像在秀这个 microphone， 就是基本上就很少 rap 嘛，你对不对？对啊。好，那今天呢，真的非常感谢黄金伦抽空来到这里，在他离开之前，请大家给他尖叫声还有掌声，好不好？谢谢，谢谢金伦，明天3点Summer One Shopping Center 再见，再见，好不好？谢谢。谢谢大家今天来到现场，我们要谢谢 Wonder Music 把黄金伦这么好的音乐人带到新加坡，也要谢谢 IMM。